北韩收埋导弹，又话炸南韩。朴槿惠呢头先俾潘基文力赞处理北韩危机做得好，嗰头就有美国传媒引述北韩最高司令部官员话，两支无水端导弹最近已经由东海岸嘅发射架撤离到其他地区，就算要重新进入发射状态，都需要一段时间准备，即系话唔会即刻发射啊。南韩官员亦都话，北韩已经解除一号战斗执勤状态令，虽然导弹威胁暂时解除，但系美国同南韩最近又再次举行军演。又触动北韩神经啦，话演习只会挑起战争。朝中社警告喺黄海实弹演习嘅南韩，如果有一个炮弹跌入北韩嘅水域，就会即刻开火还击啊！